一恒，端午节结束喽，跟奶奶和妹妹说拜拜。拜拜。因为我们要去读书了，要去上学。要抱的呀？你这两步都不想走吗？那好吧，抱抱抱。哎呦！一恒，2天没有上学了，有没有想老师同学呀？爷爷奶奶家在做饭呢，这么早他们就要做早饭吃了。3轮车下雨了，骑不上来，那个轮胎打滑了。我们今天开叉车的车去，叉车的车已经修好了。你自己走回去会儿嘛，太累了，抱这边。好不好？啊？吹哦，奶奶的车。快点，我们也坐车好不好？我们也坐小姨的车。快点，一恒。这是谁的车？奶奶的车。快点。什么树？哦，那是树。哇，我们家燕好棒，认识好多东西了。哦，这里也有树，那个是楠木树。这个是罗汉松。往这里走，上叉车的车。叉车的车已经完全修好了，小心啊！往边上走，这里，一恒，这里。注意看水，注意看地上，往里面走。大家还看得出来哪里坏了吗？已经换了一个全新的保险杠，看起来是不是很新？比以前看起来更加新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出发，送李燕去上学。路口被他们车挡住了，我们出不去。好了，他们现在下来挪车了。这位是丰塘里基地老板的车，他们最近在给植树拔草，请当地村民给他们干活100块钱一天。好，出发。还是他们这个越野车好啊，可以直接开到这个烂路上去。去吧，老师在叫你了。来，你的书包呢？你的书包打湿了啊！书包打湿了，来，拜拜。拜拜。妈妈，谢谢妈妈，爸爸。你们是谁？他找他妈妈。妈妈没来，是阿姨。小姨来啦，走吧。你知道哪个是你的？没来，那个不是你的。走，往哪里走啊？你的书包呢？今天又没有背书包，是不是掉了书包？快找我们回家了。书包肯定在车里面没有拿来，小姨给你提了袋子。我们回家。书包没在那里。咦，羞羞，书包回去，在家里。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在家里。
今天早上谁送你来的？对，小学。他们还没有放学。走，我们在这里看花花，漂不漂亮？嗯。这个我看一下，哇，这个是向日葵，人家的向日葵已经长这么高了。你喜欢哪个？喜欢这个，这个都不是花。哦，原来你是喜欢这个呀。哔哔哔哔哔，上车吧。莎莎，莎莎，你这个车没有声带了。你这个车没有喇叭了。把声带落家里了。头头。自己买东西啊，自己选，要什么东西自己拿。要面包，好，不要了，拿一块。好，可以了。还有什么？啊，帮爸爸拿一瓶冰可乐。可乐是哪个？对，帮爸爸拿可乐哦。对，在这里。来，给爸爸。好，关门。这里，这里。对，还要买什么？拿，自己拿。啊，果冻。那个是什么？能吃不？拿一杯嘛。好了没？好了就付钱喽。好棒。